2004年支付宝成立，现在你的生活早已没有了纸币，支付宝到账100万元，要变成现金社会，只不过10年而已。这是我的 iPad， 1个月来我用它刷网页、看视频、逛淘宝、打游戏，试过用它来信手涂鸦，也试过用它来拨乱情书，而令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用它来练字的时候。这真的是令人惊叹的使用体验，让我突然间意识到一个新的时代已经来临。欢迎来到大狗数码生活，我是大狗。那正如千年之后的今天，鱼笔毛笔被圆珠笔钢笔所代替，那羊皮竹简也被纸张所一统天下。很快，在我们伸手可及的未来，在社会的主流使用中，我们可以想到的是纸张和实体笔将会被电子笔加平板所代替。那这是时代的科技的进步，也是环境的迫在眉睫。笔是人类发展进步的核心工具，那它的使用贯穿了整个人类的文明史，而纸的出现呢，则第一次加速了文化的进步与科技文明交流。纸和笔这对黄金搭档，在2000多年的时间里一直经久不衰。对于他们的使用，不管是学生还是老师，或者说工作者，那即使在当下还依旧非常的广泛。那这次我们将时间倒回，来到2015年9月10日，在这个美国加州，我们最熟悉的地方，在这里 Apple Pencil 初次登场。那在发布之后许多人搬出乔布斯当年调侃触控笔的视频来指责苹果开倒车。那对于它的优雅的充电方式，包括配对方式更是成为众矢之的，引来大家的疯狂吐槽。这难道亲手干掉触控笔的苹果真的会开倒车吗？它的战略方向是有误的吗？在过去的半个世纪，传统计算机的出现让电脑办公得以普及，那包括无纸化也是未来的发展方向。然而这还是无法彻底有效地解决关于灵感、创意以及学习工具的问题。当我们使用笔来写画画时，这种直接、高效、直抒胸臆般的表达方式，真的是键盘所无法替代的。那所以在这时 Apple Pencil 的出现就变得合情合理了。那在初代发布4年之后，当我真正的上手 Apple Pencil 2，它超低的书写延迟、优雅的配对充电方式以及直觉一般的双击切换，让我意识到这支笔带来的魔力足以再次改变世界。那这次的改变呢，苹果比其他所有厂商都走得更加远，也更加的准确。那其实早在 Apple Pencil 发布之初，好多厂商都已经推出了自己的触控笔，比如像三星还有微软。那2011年的时候，三星的 S Pen 成为了 Note 机型的标志，并延续至今。然而现在回头想想，它从开发之初可能在战略上就有点小小的问题。给手机配笔，现在看怎么着都觉得有点不太适合呢。就算 Note 屏幕它再大，也不过是一个手机而已，不过巴掌大的第二把，这真的是最致命也无法解决的一个问题。那在同时S Pen 有别于实体笔的大小、外观，以及包括它的这种书写的感受，再加上局促的小屏幕，真的让人会觉得有所限制，无法普及大众。而三星也不愿意将它下放到各级的平板市场。虽然最近出了一款，但是大家也知道嘛，三星的平板在市场上也掀不起什么大的波澜，对吧？那我们说完三星，再来了微软 Surface Pen 搭配大屏幕，这个方向确实是没错的，但相对而言厚重的产品、贫瘠的软件、传统的系统以及小众的人群都是它的劣势。同时呢，它高昂的价格也限制了很多人的购买。所以呢，苹果的优势体现在方方面面。那第一点就是使用的人数。那我们在选择手机的时候，可以选三星、华为、苹果，包括小米、vivo、OPPO 等等等等，包括锤子。但如果你选择平板，可能 iPad 就是你唯一的选择了。你确定要选安卓平板和自己过不去嘛，对吧？谷歌亲二字都已经挂了，对吧？那苹果的第二点优势呢，体现在产品定位。苹果真的是一反常态，在 iPad 产品线罕见的覆盖了低、中、高3类人群，从2500的 iPad 到1万多的 iPad Pro， 现在官网都有在售。那布局非常的完整，性价比也很高。好多人都说 iPad 是最有价值的苹果产品，或者说性价比最高吧。大哥觉得是 iMac。同时呢，从目前官网在售的所有 iPad 均支持 Apple Pencil， 以及现在如火如荼、史无前例的教育返校优惠，我们就可以看出来苹果非常明显的战略意图。它在着眼未来，想让每个人都使用 iPad 加 Apple Pencil 来作为日常学习、记录以及创作的贴身工具，进而干掉存在1000年之久的纸和笔。
那我们说完了硬件，再说说苹果在软件方面优势。在现在的 App Store 中，令人眼花缭乱的学习记录灵感创作软件真的让人应接不暇，真才如雨后春笋般茁壮成长，那几乎涵盖了所有的人群。那今年发布的 iPadOS 呢，则更让平板的软件进一步结合，更是具有非常重要的战略意义。尤其是 Sidecar 这个功能，它彻底打通了 iPad 与 Mac 之间。那在未来，数位版的大量减少可能是必然的，退市可能只是时间问题吧。那苹果的整体布局是非常到位的，而现实呢，则更是让平板加笔的未来打了一颗强心剂。自从 Apple Pencil 发布以来，越来越多的人开始使用它们。那我们非常熟悉的 B 站，大家有没有发现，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分享用 iPad 来学习画画，包括书法写作等等等等。而这些改变才不过一个奥运元而已。那其他厂商真的要加油啊，不能让苹果一个人独占这个市场，对不对？让我们闭上眼睛，想象一下未来。正如现在的马路没有马，以后的图书馆也将不会再有书。就像现在你不会背着竹简羊皮去上学，再过几个奥运会之后，你的儿女们也不会背着书本去上学了，他们会在平板上听课、看书、记笔记、划重点、学画画、练字等等等等。而在高考的时候，他们也会在平板上分本记书，去努力争取自己的未来。一个平板一支笔，这就是未来的全部。对了，还有个键盘。想想那时没有了高三毕业的天女三花，仿佛少了什么坏乐趣，对吧？哎，不对，如果他们到时候三花用的是平板的话，真的是不敢想。这是最好的时代，大狗深信不疑，这些场景即将会发生。因为在我使用一段时间 Apple Pencil 2之后，当我再次拿起钢笔，笔误了不由自主双击侧边时，我突然间发现，这一刻真的已经来临。好啦，这就是大狗本期的所有视频内容了。如果觉得还不错，可以素质3连一下下。如果觉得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评论留言告诉大狗，我都会一一回复大家。毕竟是个小 UP 嘛，对不对？那其实这也是大狗第一次上镜，不知道大家感受怎么样呢？那如果说有什么问题，随时可以告诉我。那我们下次再见，拜拜。